很多人今天还习惯性的用一种老经验来看中日关系，只要日本一跳出来挑事，国内舆论立刻就会有人喊抵制日货，不买日本车，不去日本旅游。但这一次你会发现一个非常明显也非常反常的变化，几乎没有人再提抵制日货这4个字了。这不是大家突然变理性了，也不是情绪没了，而是时代背景已经彻底变了。视频一开头就点破了一个被很多人忽略的现实：今天的中国已经不再处在那个只能用民间抵制表达愤怒的位置上了。现在的中国是一个可以从主权国家、制度国家、体系国家的高度去处理日本问题的国家。这条视频表面上是在讲日本，讲高市早苗，讲外交表态，讲经济措施，讲军事演习，但底层真正讲的是一个国家实力变化之后，博弈方式是如何整体升级的。视频一开始，沈毅老师就直接给出结论：今天中国是强国，而且是那种不需要用情绪去填补实力缺口的强国。过去中日一发生摩擦，抵制日货几乎是必然选项，但这本身就是一种弱势状态下的无奈反应。当你无法从制度、规则、外交、经济层面对对方形成压力，只能诉诸民间情绪。而今天这种场景已经消失了，不是因为日本变弱了，而是因为中国已经不需要靠这种方式来表达立场。中国现在做的是用教科书级别的国家行为来捍卫自己的利益。视频的第一个核心段落讲的是外交前置与规则站位。王毅外长的表态，傅聪向联合国发函，这一整套动作并不是喊话，也不是做姿态，而是一种非常标准、非常成熟的国际博弈操作。重点不在给联合国写信，而在于这封函件是要求联合国秘书长转交给所有成员国。这一步相当于在国际体系内完成了3件事：第一，明确责任定性，中国公开正式地告诉所有国家，在这件事上日本是错的，错在哪里，以及这种错误可能引发什么后果。第二，完成集体默认，在联合国框架下，如果各国不公开反对，不提出异议，那在国际政治语境中就等于默认了中国的定性。第三，为后续行动预埋合法性，一旦后续发生任何升级动作，中国都可以明确地说，我提前讲清楚了，风险告知过了，规则走完了。这不是情绪外交，这是法律意义、政治意义、国际传播意义上的先手棋。今天中国是个强国，中国是个强国的这个特点强到什么程度？很简单，就是以往历次自近代以来，但凡中日发生纠纷，必有的一句话叫抵制日货。你有听说过今天有人提抵制日货吗？没有，没有吧？什么砸日本车什么我也没有，也没有。因为没有东西可以抵制，你知道，就那种抵制日货其实是相对比较弱势，而对方又是非常强势的状态下，你一种无奈的举措。现在我们就正儿八经的从主权国家的角度，用一种非常正规的教科书级别的方式去捍卫我们自己的利益，就是首先跟你讲清楚，告诉你后面会发生什么事儿。刚才王毅外长讲的这句话，包括傅聪做的那件事情3个作用。第一个作用，昭告天下，让所有人都知道，傅聪给联合国发函，请记住，重要的不是给联合国发函，是要求联合国秘书长把中国的函转给全世界所有的国家，就是所有的成员国。这是什么意思呢？这简单的意思就是说，这件事情上我们认为日本是错的，它错在什么地方，这种错误可能引发什么样的后果。好，我说完了，现在在座的各位谁赞成谁反对，直接这个东西就出去了。各位如果不说话的话，我就认为大家都赞成。赞成什么？赞成第一，我对日本的定性；第二，我对于日本未来要这个行动它的这个可能引发什么后果的这样一种表达；第三，你们赞同我对日本的这种处置方案。就你们已经同意了，后面再发生什么事情你们就不用去讲，我提前前置的外交动作已经展开。接下来视频解释了一个很多人听着狠，但其实非常专业的外交概念，在清算。所谓在清算，并不是因为日本又干了什么新事，
而是基于历史罪行本身以及对历史罪行拒不反省进行的再次追责。这里的重点在于，在清算不需要重新征求意见，不需要重新走程序，它在国际政治里属于一种已被默认的合法行为空间。说白了，就是你自己把底线踩烂了，那我不需要再请示任何人。这其实是在外交层面画了一条非常清晰而且非常沉重的红线。然后王毅外长讲的话很清楚，什么叫再清算？清算是什么？清算就是说，我现在揍你不是你惹了什么新的事儿，我是对你的这个历史罪行以及你没有好好反省历史罪行这个事儿，对你进行再清算。再清算的意思就是我不需要征求什么意见，我不需要额外走什么手续，这是属于大家公认的动次打次，见到就打，直接可以提前出手的这种行为。我就直接跟你讲清楚了，这个是在外交上划线，外交的话语是有分量的。什么叫有分量？就是说我跟你说了这件事情，我明说你不要做，你不要过这条红线。你觉得他会不会过？我跟你讲，他其实是这种分量，在20国集团峰会的一个细节中体现得淋漓尽致。高市早苗卡在印尼副总理和其他人中间5-6分钟不敢移动，他不敢乱动位置，不敢制造偶遇，不敢轻易靠近。为什么？因为中国已经把话讲得非常清楚了，请自重不是一句情绪话，而是一句有后果的话。外交不是靠音量，而是靠可信度。当一个国家的警告背后站着的是经济、军事、规则、联盟结构的时候，对方是听得懂的。在网上不是有一段视频吗？在那个20国集团峰会当中，他卡在那个印尼的副总理和埃尔多安中间，卡了将近5-6分钟，双方在尬谈。各位你想过没有，他为什么没有侧身走一步，然后向左或者向右移动一格？他卡在那儿干什么？寻求一个跟中国总理的眼神交汇，回去不，他跟中国的总理中间就卡了一个印尼的副总理，当时这边是空的，他如果退一步出来往这儿一移，就开始变成像李强这边要过来碰瓷了，所以他一动不敢动，就杵在那儿。我跟你讲，中国说日本请自重这句话绝对是有分量的，他不敢乱动，他半点小聪明都不敢耍。这个就是外交的作用，就是我提前跟你把话讲清楚了，而且我估计下面有非常明确的这种传话的这种机制，就是你不要乱搞，乱搞你会更难看。所以你去看这次在会场上，他其实是很压制的，没有表现出像那种穿花蝴蝶一样穿来穿去，在你中国这边想过来轻飘的蹭你一下，完全没有做出这方面的尝试。这个就是外交的。随后转入第二层博弈，经济层面。这里讲了一个很多人容易误判的点，为什么中国没有像美国那样一口气甩出几十条制裁清单？答案很简单，日本不值得中国这么做，也不需要这么做。日本今天的经济结构对中国高度依赖，而中国对日本的依赖正在快速下降。在这种情况下，真正有效的方式不是重拳出击，而是慢慢拧紧水龙头。哪怕只是旅游、消费、水产品、替代性工业品的自然收缩，对一个年增长只有1%左右的经济体来说，都是可以被明显感知的冲击。这不是情绪惩罚，这是结构性压迫。然后同时我们在进行什么？经济准备，经济上的惩戒措施，我们其实事实上是在加码的呀。大家不要觉得说为什么没有像日本那样动不动就像美国那样动不动就上多少个反向制裁措施。各位，就像我刚才说的，你以为今天的日本经济体量很大，我们有很多东西可以制裁吧？这是第一。第二，你觉得它值吗？它配吗？我们怎么办？对日本这种国家，我们只需要把水龙头拧紧就可以了，他自己会感觉到的。大家去查一查日本的经济增长，它1年才1点多啊。1对他来说就已经很好了。我们只是完全靠民间自发的那种，把去日本旅游的东西往下降一降，就可以降到它个0.36啊，各位，0.36知道什么意思吗？对，就它 GDP 的0.36，它就1点几的那个0.36就没了，也就是1/3我们这个旅游它就没了。
后面再加上水产品，再加上那些一定会出现的什么，有很多领域日本产品属于可以被替代可以不被替代的，你觉得在这个机会当中，国内那些能够替代它的厂商会不发力吗？就是他就是那些小的中间件边角料这些东西确实做得很专精，他所谓的这个工匠精神，那我们也有啊。沈毅老师在这里提出了一个非常现实也非常残酷的判断，国运有时候真的是一种结构性机会。如果不是日本右翼自己把话说得这么满这么直这么不加掩饰，中国反而很难在国际舆论上把历史、法理、现实、力量一次性全部摊开。高市早苗的言论等于是把日本右翼几十年埋下的雷自己一根一根引爆了。中国只是站在旁边把事实摆出来。再看国际上，除了新加坡等少数国家暗戳戳的挑事，绝大多数国家都选择了沉默。日本之所以敢在对华问题上频频挑衅，很大程度上是寄望于美国的支持，但美国的态度依旧是模糊、暧昧、留后路。所谓日美安保条约适用于钓鱼岛，本质上是一种我不明确支持你，但也不完全否认你的模糊承诺。这和北约第5条完全不是一个级别。换句话说，日本被推到了一线，但真正愿意为他下场的并不存在。中国正差一个展示国力的机会，日本就跳出来，不愧是沈毅教授说的完美的标靶。第三波，我说实话，有的时候啊，这个国运是个玄学。什么叫国运是个玄学？各位大家想一想，如果93阅兵之后，高市早苗没说这段话，然后我们自己出来把日本的那些国内通过的这个自卫权的那个法案啊，把那个敌国条款拿出来讲一遍，你觉得世界会怎么看我们？挑事儿。你说你没事找事儿吗？你看世上本无事，天下那么太平，人家那么乖乖的，你出来莫名其妙讲一个80年前的敌国条款干什么？你多么的不合时宜，然后别人劈头盖脑讲说我们早就认为这个条款已经过时了，等等等等。结果你看好死不死的高市早苗自己出来把这话给啪讲了。他不是讲了一句单独的挑衅中国的话，他是把日本几十年前面这个右翼埋的那些坑，弄的那些雷全部都连到一起，然后在上面点了个火头，上面写着你来打我呀。你弄了一个完美的标靶，你知道吗？什么叫完美标靶？你看今天中国做的所有事情，包括外交上的如此强烈的几乎是顶级规格的严厉谴责，经济上面在日本没有动我们的情况下面，经济上指的是日本没有搞什么情况下，我们直接反向对日本进行事实上的经济制裁，而且是明显的是有各种各样的指令，目标非常清楚，就是对日本进行惩戒的制裁。再加上从南海到东海到黄海联动的实弹军事演习，全世界有任何一个国家除了日本以外说中国一个不字吗？那菲律宾不是新加坡暗戳戳的在那边挑，所以上次我骂他说他拉偏架有问题，那个讲话还别人说我骂他太凶了。对，那个对等关税的时候，就是新加坡第一个跳出来。对啊，就他一直扮演这种角色嘛，对吧？就是对我们有想法。那好，你看一个日本，一个新加坡，来，你给我找第三个。有人说美国出来讲什么？日本在那边讲台海，讲集体自卫权，你跟我讲日美安保条约适用于钓鱼岛，这个是支持吗？这个不是支持的，这个很模糊就是你放心去吧，反正我的意思你也懂的了，但是我不会直接支持你，勇敢的上去给我火中取栗去吧。你说到安保的第5条，这个我也看了一下，它的条文核心是协助日本自卫，没有义务替日本发动战斗或主动参战。钓鱼岛适用第5条，这不就著名的模糊点？美国说我不进来吗？而且你去看那个这个日美安保同盟条约那个第5条，它那个原文会更搞笑一点。我没有印象错的话，
就是说他大概的意思就是说，如果日本被打了，或者说怎么样了，就是说美国是会采取某些行动的，但是这个行动呢，还要同时要把一些事情提交安理会的，然后安理会做出决议之后，他就不做，大概有这么个意思在。我因为时间隔了长，到时候可以再去查查。反正他跟北约的第5条完全不是同一个 level 的东西。北约那个第5条已经松散的够可以的了，这个东西就，然后呢，就我跟你讲，一个就是感慨国运非常的是个玄学，就是当我们万事俱备，就是需要一个合理的理由向世界去进行一个展示的时候，突然之间就来了个机会，而且这个机会呢，还不是我们自己来的，它是以别人挑衅我们的名义放到我们面前的，对吧？不是我们找事儿，我们这儿啥事都没做，你突然之间高市早苗出来，在一个莫名其妙的场合，但非常正式的把话给说穿了。那我们说，那好，那个我们要好好的分说，来，我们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我们从法理、从历史、从道义、从实力，给你1、2、3、4摆清楚，大家然后把我的这个东西全部都摆出来，然后告诉你，如果你敢动我就揍你，然后你放马过来，看你怎么搞。沈毅教授最后把镜头拉回历史，从918、77事变到国联时期顾维钧的回忆，一个规律始终没变，没有实力支撑的国际正义是没有重量的。当时的中国政府寄望于国际联盟主持公道，国联说得很直白，你得先表现出抵抗意志，我们才能锦上添花。雪中送炭，那是不存在的。如今的日本似乎正在重蹈当年中国的覆辙，把希望寄托在别人身上，却忘了国际博弈的本质是实力对等。注意这个东西的底层是什么？这个东西的底层还是实力。对，什么是实力？就是高市早苗，我今天就这样讲，高市早苗今天讲这个话，放在10年、15年、20年前，其实日本右翼就在朝这个方向去做，但是那个时候讲出来，我们的底气就不像现在这么足，因为实力就放在这儿，道义是不变的。我甚至再往前走，到1930年代，那个时候918也好，后面的77卢沟桥事变也好，在那段时间有一阵子，当时的中国政府动不动就是讲什么，要中国跟日本的纠纷要让什么，要让国际联盟，要让国联，或者是9国公约组织秉持正义什么什么，秉公裁决什么什么这些东西。这种东西在中国没有实力的情况下，没有任何的意义跟价值。顾维钧的回忆录里面，他在国联里面去当时为中国的抗日战争拼命的斡旋，他们得到的回答是什么？中国必须表现出足够的抵抗意志，国联才能介入。就这句话就是你让我来帮你锦上添花是没问题的，你要指望国联给你雪中送炭。要理解中日博弈的底层逻辑，就必须看清日本的民族特性。沈毅教授给出的判断非常直接，甚至可以说毫不客气。日本是一个非常卑劣的国家，尤其是在走向军国主义，或者说偏好日本军国主义的右翼思想上，它是非常卑劣的。这种卑劣在历史上有着无数的例证。沈毅教授提到的顾维钧记载的细节让人瞠目结舌。国联调查团团长李顿爵士腿脚不便，手杖在日本被偷。日本关东军司令本庄繁在占领中国领土后，竟然反问顾维钧：“你们为什么不抵抗？”甚至谎称为了让你们集结抵抗的力量，我还让南满铁路往回拖了2天。这种话的荒谬之处在于，侵略者不仅侵占土地，还要在精神和道义上完成2次羞辱，把责任推回给被侵略者。面对这样的对手，沈毅教授给出的态度非常清醒：我们不要对日本有任何的期望。说得更直白一些，只有日本被收拾了才会改。这不是犬儒主义，而是对历史规律的尊重。国家行为的改变永远来自成本，而不是忏悔。第二，日本是一个非常卑劣的国家，尤其是在走向军国主义或者说偏好日本军国主义的右翼的这种事情，它是非常的卑劣。什么叫卑劣？同样的，你去看顾维钧，当时伪满洲国搞出来，然后国联介入，派了个李顿调查团来进行调查。用顾维钧的话来讲，就是日本人卑劣到什么程度？那个带队的英国爵士李顿腿脚不太方便，要一个手杖
结果到的第一天手杖就被人偷了。就是做到这种程度的。而且呢，日本人还做这样的事情，顾维钧自己记载的，日本关东军当时的司令本庄繁在顾维钧到的第二天就请他吃饭，那顾维钧当然不可能去了，在这种情况下我怎么可能让你请我吃晚饭呢？然后本庄繁就一直派人来请他，后来他也烦了，本庄繁请他去了以后，请顾维钧坐下来跟他聊，第一个问题问他什么？他说顾维钧，你们为什么不抵抗呢？你们如果抵抗了造成伤亡了，我就有办法把那帮少壮派的人给弄回去。他说边上这个是南满铁路的司令，你问他，我为了让你们能够集结抵抗的力量，我还让南满铁路往回拖了2天，不帮他们去运兵，你们为什么不抵抗？就是说他在搞完你之后，把这个地吃下来，把你占领完了之后，还往你脸上唾沫，用各种各样的方式把自己各种各样的话讲全，就是最终你变成这个样子，你不能怪我，我甚至都给过你机会。日本人就是这种恶心虚伪这种到极致的这么一个，所以对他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我们不要对日本有任何的期望。所谓不要对日本有任何期望，就是你别指望你把话说出去之后，日本就会如何痛改前非。如果他如何痛改前非，你记住，肯定是在你看不见和听不到的地方他被收拾了，他被弄疼了，然后他才会改的。那么什么才算真正的悔过？沈毅教授给出了非常具体可操作的标准。第一，修法拆掉集体自卫权，让所谓自卫队真正回归防御属性。第二，接受更严格的国际原子能机构检查，真正落实无核主义3原则。第三，回到中日建交文件的政治基础，坚定一个中国原则，停止在台湾问题上的任何勾连。结论很清楚，这些条件如果做到，中日关系是完全可以改善的，甚至可以发展得很好，但方向怎么走，选择权在日本自己手里。而中国这边选择反而简单得多，提升我们的实力以及实力。这并不是好战宣言，而是一种极其理性的判断，只有实力才能让对方真正理解红线的含义。第二，中国跟日本之间的关系是很明白的，日本可以选择中日关系未来的走向。日本怎么选择中日关系未来的走向？你日本如果不悔过，坚持按照现在这个方式去走，然后呢，用你按照现在中日之间的实力对比，将来日本就会被中国狠狠地收拾一顿，而且那顿肯定是你日本自找的。你日本如果真实的悔过，你这个真实的悔过是看得出来的，你一定要有动作的。什么动作？不是别的，你修法，你把你日本国内的很多法律修好，比如说把那个集体自卫权的拆掉，就你除非有这种动作，那这种动作出来，包括你这个日本所谓的自卫队，你就朝着老老实实自卫队的方向去进行建设。你再比如说，你日本现在国内那么多的废燃料棒，你接受国际原子能机构更加严苛的闯入式的在地化检查，然后装上所有的那些防护设备，来确保说你没有对它进行违规的后处理跟后加工，来坚定你这个无核主义3原则的实践。你拿出一些这样的行动来，比如说你不跟台湾苟苟且且，你回到中日4个建交文件的基础上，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把你的行动落到实处，你满足这些条件了，中日关系未来是可以发展的，而且是可以发展的很好的。但是往哪个方向去，这个选择在日本手上。站在中国手上是什么？我们只要做一件事情，中国的事情就是我们提升我们的实力以及实力，确保什么？确保但凡日本在行动上一旦越过，这个行动就是这种军事行动，我们定义，我们已经完成这个。如果日本在台湾问题上发生实质性、行动性的军事介入，中国将直接界定为侵略行为，并且这种反制行为在联合国宪章敌国条款框架内是被允许的。日本右翼之所以敢频频挑衅，很大程度上是活在自己的解读体系里。高市早苗之流似乎坚信，只要自己闭上眼睛，联合国宪章就可以按照日本的意志被重新解释。但事实非常冰冷，只要条文还在，法律效力就还在。敌国条款并没有消失，
日本当年承诺反省历史、推动修改条款的政治信用，也正在被自己的行为一点点消耗殆尽。沈毅教授的总结可以说是釜底抽薪。从1945年到现在，日本右翼试图欺骗世界、翻案历史的努力，在这一刻基本宣告破产。他给出的判断极其明确，日本不是一个在战略上可以被信任的国家，他对反省二战责任没有兴趣，唯一关心的是如何通过介入中国核心问题来完成政治翻案。日本右翼真正的目标始终是通过台湾问题撬动中日、中美关系，给自己制造战略空间。而现实是，无论是实力结构、国际法框架，还是全球舆论环境，日本都撑不到那一步。就是如果在台湾问题上面，你日本如果真的有这种行动性介入，我立刻界定为侵略行为。这个侵略行为，我是可以对你日本本岛进行打击的，而且对你的这种打击是属于联合国的宪章的敌国条款里面允许的内容。这个日本的那帮右翼是知道是怎么回事的，说你去听石破茂，石破茂是说过这一段的，就是说现在的日本右翼分为两块，有一块是什么呢？有一块就是高市早苗这块跟台湾岛内搞台独的那帮小确幸很相信，他很相似，他坚信，他眼睛一闭，这个联合国宪章是以他的意志为转移来进行解读的。是。我跟你讲，联合国宪章就这么简单，这个条文还在不在联合国宪章里面？在联合国宪章里面，这个条文就是生效的。不在这个联合国宪章里面，这个条文就应该被拿掉，或者什么安理会通过有约束力的决议。你不要跟我讲联合国大会，联合国大会的决议是没有约束力的，我说的够直白了吧？这是第一。第二，联合国大会关于敌国条款当中的相关决议，很明显有一个时代背景。什么时代背景？就是在那个时候你日本的表现是怎样的。我说的再直白一点，就是你日本欺骗了全世界，忽悠着联合国大会通过了这么个决议，点破了。现在你的自己的行为又把自己给戳破了，而且当时什么？当时大家就对你的行为有所警惕。什么叫有所警惕？就是原则上同意修改，但是你看有哪个国家认认真真在决议通过之后提议修改的吧？没有。为什么？都知道要防你一手。现在你自己自证了吧？我讲就这么简单的事情，你有本事就当初把它给做到位，把它给删了，结果你骗人骗一半，自己又露馅了，清楚吧？你日本试图欺骗全世界，骗了一半，结果最后一刻你选了个高市早苗，破功了。我跟你讲，日本右翼从1945年以后一直到现在欺骗全世界的工作，到这一刻完了，全部白来，重新来一遍。就到现在为止，你日本右翼高市早苗政府的行为向全世界证明什么？日本不是一个在战略上可以被信任的国家，他对于反省二战责任和历史错误和侵略那些东西没有任何的兴趣，他唯一关心的就是如何去翻案，然后他翻案的方式就是发动对中国的战争，就是介入中国的核心国家利益，在我们解决台湾统一问题的时候，你试图武力干涉，这就是侵略行为。后面中国能够收拾日本的招数多了，招数多了。这条视频真正想说的并不是怎么收拾日本，而是一个更深层的判断：战争从来不是第一选项。但战争的前提是对方得真以为自己有能力撑到那个阶段，而现实是，在外交、经济、规则、军事、国际态度这几条线上，日本都没有这个底气。中国今天所做的一切，不是情绪宣泄，而是实力自然外溢的结果。当你足够强的时候，你甚至不需要多说狠话，世界自然会听懂你在说什么。